其实国民党是一个团队，我们有最稳健、最有经验、最能够获得民众信任的总统候选人，就是我们的王牌投手侯友宜。那赵少康是一位很有战斗力的捕手，是我们的副总统候选人。啊，韩国瑜市长以及我们这些不分区立委以及区域立委，就是我们最强的打击手跟防守的球员。我们是靠团队的，每一位都是明星，每一位都是最强的球员。而民进党今天只要任何人，他就想分化。那我也觉得很奇怪，最近最流行的一句话叫做“美德配已经取代了赖萧配”，那他们总统候选人改为萧美琴了吗？好奇怪哦，从来没有听过是总统候选人摆在后面，然后副总统候选人摆在前面。